我拿掉。来来来，有没有充电？有啊，刚刚我就看到1310。你觉得你的角度有点高啊？角度有点高就算了。是啊、哦。有吗？就是有点。你也有一点啊。但是你滑的时候，你的头就会刚好平了。一出来到这就有烟味哦，这旁边就是烟室啊。先下面热一次吧，要不要？哎，我的在哪？这里，这里，这里。120是我的，那是我的。这里慢慢。100都是你的。走了，热身。Thank you.
现在滑向斯乐冰了。现在滑向斯乐冰了。
我靠，大排队呢。ロスでいいですか。はいはい、ありがとう、はい、
就一直滑，滑到两点，哎、欸，对啊，滑到两点差不多吧，两点十分、两点十几都可以。教下嘛？啊？什么？要教什么？教班班。不是啊，班班，你只要跟着哥哥滑，左右横的滑就可以很顺了。什么？我就想教班班那个嘛，就这样啊。是也可以啦，但是姐也一起啊。他只有跟着他、就是、这样子放很低，跟这样子放很低就很安全。你试试。这个手放在好，我做一次看看，就是停下来了。等一下，我再帮大家录大家下来的样子。所以我现在会先坐缆车上去，然后我会下到我现在站的这个位置，然后我会在这个位置拍全部人从刚刚最上面那边下来的影片。那我先走了。
啊，有的。我现在正在摄影定位，然后你们应该在缆车上就慢慢来吧。到了红线最上面就挥挥手。现在才在缆车站。那我多滑一轮好了，我要下了。
絶対こういう日ならないから今日の練習何にも意味ないからそんなことない一晩見たら筋肉ともに入れてるんだまあアドルやりたいけど大丈夫だよ
我先下去到那两个人的前面，然后我会帮你们录，你们照这个顺序来吗？好，好，一个一个下，下到你，下到你。对啊，他就从我前面插过去。不是，是你横着。哦。不过他理论上要让你是没错的。好强哦！那我赶快上去啊！不过我也没有办法录。你为什么没办法录？我说我要帮你录啊。可以啊，那你下去。那我先下去。对啊对啊，那你下吧。啊？那你下去啊。好啦，继续下去啦。就已经先走，哎，就也要在那边录。啊，走了，走了，走了。等下录，不要录。不是，等你回去，你看第一天跟最后一天，你就知道进步多少了。
这么平要录什么？这么平的地方，你要录我这样也好。啊？你刚刚是说要录我？对啊。哦，我以为你是说下去上来一波到那里。哦，不是。哦。那待会我先牵你下去。对对对啊，是啊是啊。我想说你自己说这么平也要录，我也觉得很奇怪。然后我就在这里等你。哦，我以为你都已经去坐缆车。好、哦、来啊来啊，你这么厉害，在我后面飙过来，现在我赶不上。哎呀，好热哦！哎呀，很热，好不好？站在那里，你只要站个一分钟，后面的那个背后整个火就上来了。别说他，他要休息，他要去绿线，我也怕他把他抽太累了，他脚都受不了。不是哦，他还在用 V 滑的话，就打腿很酸。等一下整个红线，他那个力气会花太多。他第一天就爆炸了。哦，你说待会，所以他现在他就说他要去绿的，我就说好、啊、去、就是。他要的是松啊，也不是说要练什么，松了才会。晚上还用筋膜枪帮他打打。松了他才有办法用原来的那个，他去年学会的滑法滑。都忘记了，一紧张。不过第一天都这样啊，我们是上次自贺滑过，所以今天还好。嗯。他比你当初在后座骑还糟糕一点点，就是他这样子很久，不过你一开始也是这样子转弯，对啊，而且你很慢哦，你很慢哦，那个时间我也知道，而且我那时候一转弯，这谁的东西啊？掉在那交叉还会踩到自己，说我真的呛自己这样。他在帮人捡东西吗？他在看，他也在观察，对啊，不捡了。摔下来，倒着倒着倒着，别小事啊！两个，他们两只自己说自己上去的都还好吗？啊，有吗？对啊。哦。我说等爸爸，他们就说不用等爸爸，我们两个一起坐。对。有啊，因为我看他们一个跟一个滑。还你觉得这样还可以？史丹利是遵守横向法则。那 Bentley 也就跟着，虽然他比较慢，然后虽然他转弯的时候也是这样，不过还有就是平常就这么大，不过也就算了，反正小孩子他们没有，他酸第二天就复原了，多锻炼点，趁这个时候锻炼他大腿，不然他去上课的时候才有肌肉用，不然他没有肌肉用，什么都学不到。肌肉用，对啊，
我们这些都市的小孩，平常都没有很跑很跳的，都是弱鸡。就今天就是我们从护目镜里面看到的天是这样，很蓝啊，就是不蓝吗？实际我看看，实际也很清澈啊。我是说，就都没有云啊，紫外线爆表这样。你今天下午有滑到觉得说这个雪有点黏，或者是有点像湿热地吗？还好。嗯。你觉得会吗？用某些力道的时候就有感觉，没用的话就没感觉。我回去要来摸摸我的膝盖。东摸西摸。他就说单方向这样，然后就弹回来，就把它化开这样，拨开。嗯。做完以后也要靠自己，好吧？嗯。不知道马自被光秃秃的时候是什么样子。一定很可怕。我的意思是说，你想去啊？它不是，我是说，它是里面有很多馒头，还是它是个斜坡？雪才是馒头。怎样？你说变到两点，现在已经2:15了。对啊，那阿文是就好像该要往下了。拍完照就不要再做啦。其实这一次应该可以趁机休息一下。所以那就是哦，1.5小时和滑到4点啊。滑到底的时候，大家都可以收工了啦。滑到你就滑下去要那么久？我怎么觉得那是你姐，以你姐的时间为准。但是因为第一天只是开始，所以第一天这样子的体力也还可以了，再多不宜。两只小鬼在前面。而且你很快就下来了，对，又要几米啊？你不是挥手了吗？我还相信你。他来撞我一下，我差点摔倒。哦，好，那走了走了，去餐厅休息吧。还要休息啊？要休息啊？要休息啊？我跟你姐讲说要休息，我们一起休息，因为等一下的路很长很长
下到中间汉堡王，还是就这样子撑着去汉堡王？下去哦。我们可以啦，但是你姐可能不大行。舅舅，你带路。我们滑去绿线那里坐缆车，然后这样回餐厅就不用往上爬了，要吗？再去餐厅。要吗？我们真的找别的路。啥路？就左边那边啊，下绿线那条路啊。啊？对啊，走左边啊！我带大家走比较缓的走法。那我直接下咯。你可以直下啊。都没事啊，这第一次滑不要太快就没事。OK， 我们准备去再来一次。对。再伸脚下，太斜了，再往下面一点。把你的左脚收起来，你用棒棒没办法，你把左脚收到屁股下面。我在那边拍你们，结果你们跑别的线了。来，你先给我两。我先拿到。好，站好，等一下。我继续去绿线了哦，加油！我们要走另外一边下去那个绿线的下面的缆车，然后坐到上面，这样子去餐厅就不用爬坡了。那我们现在就是要去餐厅休息。找错了，没错。
多绕一条路啊，又回来了。我就想说走那边可能安全一点。我就不知道缆车站在哪，这里变那么大，理论上是前面往右转那一圈，那些人应该走错了，他们要爬回来。我应该在，我觉得在右边那边吧。没错。我已经上缆车了，那我就先去餐厅等哦。Thank you.
哎呦！